老爸，你这做的也太香了吧！你自然爱吃，老爸啥都会给你做。大家好，我老四，闺女这两天放假了，想吃鸭肉鸭脖的，今个给菜市场花100块钱买了5袋子，今中午做个麻辣鸭肉鸭脖吃吃，两边鸭头，三边鸭脖，让他花鸭肉好好整理整理。这一边8个，搁一块40个了。这鸭头我搁外边吃一个得10来块啊。那得，搁咱这一家住才花2块钱一个，叫他必得给他洗干净洗活了。处理好的鸭头鸭脖焯一遍水，倒点料油去腥。是的，这天的热，搁厨房里装个空调不中吗？你又搁那大杂子里，谁叫厨房里装空调哎？那这热咋弄哎？一会儿半会儿都起了，煮饭煮多长时间？叫这胡馍撇一下，过好水的鸭头捞出来备用。汽锅倒油，红羊肝爆香，把这一块火锅底上炒化，放入豆瓣酱，加入提前炒好的糖菜，倒入生命源泉，倒入鸭头鸭脖，入生抽老抽，放点盐调味，放点蓝奶，配好的大料，盖上锅盖，卤上1个小时，开锅，炖的漂亮啊！老师，快起来吃饭了。哎，真香啊，香得很！快起来吃饭吧。嗯，王爷扶着妈起来吃饭。麻辣鸭头鸭脖出锅，慢慢一大盆，大篮子，天天记得四爷的。我不需要，我给你接我一个。来，我接我一个。只要你我接我一个。答应呀。老爸，你这做的也太香了吧！你自然爱吃，老爸啥都会给你做。谢谢老爸，吃吧。俺搁学校吃一个鸭头得7-8块，这得合多少呀？搁家里多得花2块钱一个。那便宜吗？那。咋样？好吃不好吃？嗯，这比俺学校做的还好吃嘞。那我放点鸭子肯定好吃。哟，你才上1年级嘞，咋毕业？上3年了，还有1年都该去实习了。哎，是的，你这咋弄的？上几年你都不知道吗？哪记着这嘞？光记着大人要钱，大人给。这一个月800元生活费够花不够？够啊。不够了，你给我要。好，找。该学校里好好听老师的话，给同学处好关系。好，中，等我毕业了，都该孝敬你，都该花你的钱了。哎，我挣钱不都给你花了吗？你只要该学校里好好学习，听老师的话。你都是对我最大的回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四，今天上午给老板送150元饮料，老板出价150，现在开始给他装货。高高的青山雪，走，一压一压的送，这个地方20元。采一朵，这一餐都拉完了。送给我，这个地方101。小小的姑娘，我再一压了，那送完是结束。刚才又接一个搬家的活，人家已经东西打包好了，从3楼往下搬都好了。陪着你长大了再看。你做新娘，如果有一天心失去了远方，摘朵花瓣做翅膀迎着。是的，你腿酸不酸？啊，你腿酸不酸？腿呀、啊，嗯，腿不酸。我弄的腿肚子都是酸的。你们锻炼出来，他这帮有电梯好搬，那个30块。会有好梦一场。往里一点气，可取出来。小伙，赶快吃点饭，一会儿回来。1点多了，走，弄完了面饼，弄一份小酥肉。每一朵是我是咱的搬家多少钱啊？挣200块。你上午挣350不难吗？那不少。是的，你这可比好多年轻人挣的都多。累的咋办？
三了虾肉的泡肉汤哎，他面蛋上来了。离开你的身旁，大家好，我老师今个谈个好活啊，这一趟挣400块，在这两庄带鞋带干活60公里，走出发。你看这萝卜白菜烂地里都没人来收了，这都不要了呗，这好好的菜。到地方了，等我老板都去了。这会儿我早起，我8点都该装车那个地方等我嘞。现在都12点了，等老板一来都关歇了。晚上吧，晚上回去看看。起活了啊，今个要挣400块，走工。起了啊。哦，这人上哪去了？遛弯去了。你看看他背的老是乱的，哎，叫他晒晒去。这天好晒的。这鸟蛋这一天一换，哎。妹妹啊，妹妹，你老爷爷，他这是希望从红雨甜的很，每天每天的大稀饭，多不多呀？你弄点大姨，来给我尝尝回去，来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就说你奶奶多了，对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走，别走，别走，咱俩快尝尝来。不要，不要。过来，别走，你俩过来。还有袋子，来来，还有袋子，来，你看咱老婆。15元一袋。我给2块走，你不得耗子红鱼吗？来，这红鱼来，打稀饭。咦，这要够吃上4天半月的了。打个稀饭，熬个蒸个红鱼应该吃吧？多好吃，最爱吃红鱼的筋。走，那事儿不该压出去的，咱去买点菜，喝点2两。弄个花生米吧，花生米搁刀，再弄几个鸡头。6个鸡头。好，那就买鸡头就行，咱多钱？不知道吗？有钱就回去，南疆的管住了。嗯，干生意的嘛。干啥嘛？不要钱，想干啥都来。一共400块，花生米、鸡头、萝卜干，简简单单的，三个两菜，喝2两。这一上午挣400块钱，也够400天花的了哟。给你。咱弄个鸡肉蛋蛋，鸡腿跟那水溜了。是的，你这一上午挣400块，可超过全国90%的人的收入了。咱不跟人家比，挣多挣少，光自己身上都起了。人的话那都是比出来的，跟着比，跟着比，咱那不对的。简简单单过好自己的每一天都起了，谁也不让比。是的，你这说的对啊，这人啊还是不能攀比。对，过好自己身上都起了。